主播上线了，今天要带你们进入虚拟世界，上道具。我好像自己你们只需要一个电话或者是一个电脑就可以啦，按 Enter。好，这样子我们就进到了。你会看到呢，就是他在门口那边会有一个 AI 小姐姐的，所以如果你要他讲解的话，你就可以按一下他。但是如果你不需要的话，你也可以直接进去。他这里呢就会像摸这样子，有那个direction 给我们看。我们先去他的这个互动区吧。互动区这里呢，它会有一个给你 analysis 你的皮肤的，因为有些宝宝他们不知道自己应该要用什么产品，这样子这个的话你们就可以去 try 一下。你先填你的年龄，你是什么肤质，你有没有皮肤敏感，然后你比较注重的是什么。我个人比较注重的是保湿，所以你们看这边就是他推荐我的一些产品，你就可以跟着这个去买咯。在这里有一些护肤的 beauty tips， 你们可以去看看哦。如果你们不知道要怎样使用他们家的产品的话，就可以看这里啦。啊，就是这个有一个 challenge， 这个 challenge 呢，你玩了过后可以免费赢取奖品哦。如果你们不知道怎样玩的话，可以按这个 icon， 有一个黄色的 icon， 我们就按它。哦 ，AI 姐姐又出来了，然后她就会跟我们解释。Can you find a Hada baby? It's hiding somewhere around here.Find a Hada baby now and stand a chance to win great prizes. 现在我们是要找 Hada baby， 我们就按这 click and play， 要找六个，哦，找到一个了。呀，yeah, ，我们就可以去到他们最后的 zone， 就是 shopping zone。在 shopping zone 里面呢，你一进去就会看到他们的 best seller， 就是这边都是他们比较热卖的东西了，就真的在 shopping mall 逛 roadshow 的那种感觉。然后呢，他已经分了 range 给你了，如果你是想要保湿的，你就看海瑞定；如果你是皮肤敏感啊，或者是痘痘的，你就去看适合你的 range。所以我们就按一下这个洗脸霜，它是有两个选择。如果你按 buy now 的话呢，它会直接带你去到 Watsons 的 website， 你就可以直接购买。如果你按冷漠的话呢，它就会带你去到 Hada Labo 的 website， 你就可以了解它的成分啊之类的。那有些产品上面是有一个皇冠，皇冠意思就是这一个是那个 range 里面比较热卖的一些产品。呀、yeah, ，最后一个在那里呢，是不是躲起来了？啊呀， yeah, 你看我找完 Hada Baby 呢，它就会讲哦，我已经找完了，所以我就 submit now， 然后它就会跳去一个website， 你就可以填你的个人资料，你就可以拿到那些小礼物了。这个的话蛮推荐给各位宝宝去试试看的，因为你可以就是去体验好像在 shopping mall 逛 roadshow 的那种感觉，但是是在家啦。然后你也可以就去玩他的小游戏，免费赢取一些奖品。还有就是他们现在有跟 Watson 做这个 Hada Labo Brand Day， 所以这个 roadshow 里面的产品呢都是超级大促销的，所以你们不要错过啦。我继续去玩了，拜拜。